啊，不打也好，一般力量嫌声太大。对，先生，对的。楼下等住哈。你们没听说过的，可能那都是他一看就摆着头皮了，是吧？楼下等候哈，24哈，都要24哈。小米吗？我想起来了，你那个真的是，我现在到哪里都不见他脸去了。哎，你叫什么？哎，我这个小。年轻三不年轻三不上了，我们都直接指着你一个。这些人也太老了，遇到就遇到，不活了已经。喂。啊？哪里啊？小子出来。啊？喂，喂，喂，先生。啊，6号赛牛来自白石涛的，他的对手5号是四中，四中的赛牛啊，一个外号叫黄毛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抓不住了。哎，你在几多？两个快，三个套，这多少人都是脱臼。不像嘛，不像小李家嘛。我身旁小李家，你给我走多了，不像。往里边，去那边，那里边。你要多了点，好像这样。哦，先生，到时候第一村找路的人，你提醒我好吧？但是我忘记了。哦，先生，这一轮比赛是还剩下16套，先生不要刷礼物了，你走几个是发财了，赶紧正好在那里。
买门票看直播就支持了，你还说礼物，先说了，对吧？好，这两个有可能要拉脚了。我们直播间的礼物原来早就是这么整的。那个老板说个清清楚楚，我就感动了。现在五号跟六号对对这一组是第六组啊，后面还有两组，27号对24号，然后17号对36号。那你们接火锅的吗？还是因为你包上了那边的粥？今天应该不太卡了吧啊，今天应该卡的，因为这个网络的话跟原来的网络不大一样啊，下次我们也用这种网络。哎，王某在拉脚的时候跑开，但是同样可以晋级下一轮。还是你们牛逼，你也是今天活不住，我们也是今天活到第五年了，是呀。啊？你咋这么穷的啥？是都是这么穷的。这组比赛24号来自过路田对阵36号来自老板田。我们石林有个小板田，这里有个老板田啊。哎，怎么是27号嘞？可能
能看错了啊。哦，27号小坑。